帅哥，钓鱼呢？美女干什么？借我200块钱，我交个堂费呗。借你200块钱？对呀。这小姑娘长得还挺漂亮，身材又这么哇塞。我给你100块钱吧，但是你要抱我一下。给我100块钱？也行，抱一下是吧？啊，对。那可以啊。来吧。那个长这么大还没抱过女人，这个感觉真挺不错。帅哥，那100块钱？ 100块钱啊。行，给你吧。怎么在这里啊？给你，不用还。不是，帅哥，你的钱怎么藏鞋子里啊？那必须的嘛，藏起来。你私房钱是吧？对，私房钱。那个，谢谢你啊，帅哥。但我这还差100呢。差100？我就这么多了。你说我攒了2年的。行吧，我再想想办法。那边还有个帅哥。大爷，那个年纪轻轻眼就瞎了。怎么了？我98年的，属驴的，你叫我大爷，我还是个小男孩呢。那个不好意思啊，哥哥，你看那个能不能借我个100块钱，我去交个堂费。你借100块钱就为了来这儿钓鱼？对呀，我想在这钓一竿的。不是，小姑娘，我跟你说，钱那不是事儿，主要是这儿口不好。这口不好？对，钓不到鱼。你这钱给你，你也是送给堂主打水漂。不是，我刚刚听那个堂主说，这边昨天刚下了几千斤鱼呢。那堂主说的话你能信？他不忽悠你，你会来这儿钓鱼啊？帅哥，那是你钓不到吧？那哪我钓不到，都钓不到。那都钓不到呀？你这样的吧，我给你钓。待会儿那个，我如果能钓上来鱼，你把那个100块钱借给我，行不行？你要是能钓上来，你别说100、200都借给你。这可以啊，那你说的啊。但是你要是钓不上来呢？钓不上来的话，我待会儿我亲你一口。咋亲啊？咋亲啊？那你想亲哪亲哪？用嘴亲啊？对啊。可以啊。那我给你钓吧，我跟你讲，待会儿我钓多了，我回鱼都能回不少钱，直接给你了。你别跟我开玩笑了，我钓了30多年鱼了，我都钓不到，你还回鱼？大哥，我跟你讲，那个你钓鱼啊，你一定要掌握一个技术，知道吗？你这用的啥饵料？我问。老三样。挺香的哈。我带的很多种。但是你知道吗？现在这个天气热，那鱼都不开口。你看大家这塘里面，大家都是用老三样啊、玉米，它是不是都钓不到鱼？你说是这么说，但是那你能钓上来才有用才。哎呀，大哥，我跟你讲，你得加点不一样的东西。我跟你说，就你用的这种瓶瓶罐罐的呀，我也买过很多。根本就没啥用，这可不一样，它呀能钓鱼的很，那鱼闻到这个味道，那都追着钩子咬。你别跟我开玩笑了，小姑娘。大哥，你哪里人啊？我安徽亳州的。我山东溜博的。这么有缘分啊！驴哥，你看这不就又来了吗？不是，你这还真能钓上来。一条大板鸡。我来帮你摘鱼。你看看。还是个公的呢，这你都能看出来啊！我跟你说，公鱼就喜欢这种母的，你知道吗？你这话说的，哎呀，大哥，终于开张了哈！我跟你讲，我说了，我那个东西有用的。不是你行了，你那钱能借给我吗？不对，你说我打窝打这么久，对吧？这肯定也有个1、2条。你合着你说你在这打窝了，你自己一天都没钓上来鱼呢？那个发窝了呀，这会儿发窝了是吧？你在那边扔那边里。行，我再给你钓最后一条啊！你待会儿如果再不把钱借给我，我直接给你踹水里。我直接给你，都不用你还，行吧？不用我还呀？我给你200。那感情好的。我给你250。行，那你给我把它捏上啊。我再给你用一下这个。不是，你这玩意儿好像还真有那么回事哈。我都跟你说了，这个东西它能刺激鱼的味觉，你就往这上面这样喷2下，那鱼就自己来了。是不是就鱼闻到这个味儿，它就追着钩咬？对呀。那试一下。
大哥呀？你丢那边，往那边丢一下。你说你这个人讲话不算话呀，耍赖。我怎么会耍赖呢？哎，大哥，你看这鱼不又来了吗？你这上鱼咋这么快啊？哎呦，你看看是不是？行了，这个鱼，等一下你拿过来，你别摘了，别摘了。不动我你待会儿那个钱不给我，你又把那个鱼带跑了。我给是吧？你告诉我，行你知道吗？我很喜欢钓鱼的，就是技术不怎么好，偶尔经常钓不到。你那玩意儿，你告诉我之后，我立马给你，我给你500。哦，你想知道我刚刚用的那个喷的那玩意儿？啊，你告诉我。